你是不是觉得衣服洗完仍有怪味？那是因为你家的洗衣机比马桶还脏。别再只洗衣服了，洗衣机本身才需要大扫除。交给谢祖武推荐的这款台湾制造酵素洗衣槽清洁粉，80元超划算，简单一泡一洗就把脏污、棉絮和霉斑通通清光光，洗净力超强，赶快点击链接购买。